接下来我们开始勾这个帽花的部分。我们来起针。首先呢，我们把这个线绕手指一圈儿，拿下来。左手把线搭好，换左手捏住这个地方，钩针穿进来。然后呢，把线绕住，拉过来。先钩一个辫子针。 接下来呢，我们在圆环里面钩出十二个短针。短针我们前面讲到过的，第一针、第二针、第三针、第四针、第五针、第六针。 第七针、第八针、第九针、第十针、十一、十二，好，钩好这十二个短针之后呢，把这个小线尾用力拉紧。 第一圈就完成了，接下来我们继续勾第二圈。首先呢，我们就在第一个短针针眼儿里面穿针，我们直接勾上一个短针，直接在第一针里面穿针，勾上一个短针，然后勾三个辫子针。 钩好之后，大家看一下，我们后边呢空开两个针眼儿，也就是说呢，把第二针和第三针这两针给它空开。我们从第四个针眼儿里面穿针，钩上一个短针。接下来继续钩三个辫子针，一、二、三，然后下边空开两针，在第三针里面穿针。 钩上一个短针，也就是说呢，我们需要钩出四个三针辫子针。这个三针的辫子针呢，我们又称作这个渔网针。那么这四个渔网针呢，就相当于是这个第一圈花瓣的这个底座的部分。这是第四个渔网针了，钩好之后呢，我们就在这个。 第一个短针针眼里面穿针，钩上一个引拔针，连接好。好，第二圈正式完成。接下来呢，我们就开始钩第三圈。第三圈呢，我们需要钩花瓣的部分了。首先呢，我们就在这个第一个渔网针上面穿针，钩上一个引拔针，这样过渡过来。然后呢，一个辫子针。接下来呢，我们就在这个三针。 辫子针的这个以往针上面呢，勾出五个长针。第一针，两次并针，然后第二针，第三针连续勾出五个长针，第四针，然后第五针，然后呢，我们勾一个辫子针。 勾好之后呢，还从这个第一个渔网针下面穿针，勾一个引拔针，这样连接好。大家看一下，第一个花瓣就完成了。需要勾出四个这样的花瓣来。我们直接在第二个渔网针下面穿针，勾上一个引拔针过渡过来，然后一个辫子针，然后五个长针，一针。 针，第三针，第四针，好，钩好之后一个辫四针，然后一个引拔针连接一下，第二个花瓣就完成了。按这个方法呢，我们把后面两个花瓣也这样勾起来，这个就是我们这个帽花部分的第一层的花瓣儿。 大家跟着我来勾一下。好，大家看一下，把这个第一层的四个花瓣全部勾好了。那么勾好之后呢，接下来我们继续勾第四圈，先勾两个辫子针。大家看一下，我们就在这个第一层花瓣的这个三个辫子针的这个渔网针这个地方穿针，从中间这个地方穿针，勾上一个短针。 就这样穿针，钩上一个短针。然后接下来我们钩四个辫子针，这是我们第一个渔网针。接下来呢，我们就还从下一个这个三针辫子针的这个地方穿针，钩上一个短针。第一个渔网针完成了。 也需要勾出四个这样的渔网针来，这就是我们第二层花瓣的底座的部分。就在第一层花瓣的这个三个辫子针的这个地方穿针，第三个渔网针，然后第四个渔网针。 就在最开始勾的这个短针针眼里面穿针，给它连接一下。好了，大家看一下，总共是勾出来了四个四针的渔网针。这就是我们第二层花瓣的底座的部分。接下来我们继续勾第五圈，我们需要勾第二层花瓣了。先过渡过来，勾一个引拔针，然后一个辫子针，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勾七个长针。 七个长针，比第一层花瓣呢多了两个长针。一针，两针，三针，四针，五针。 第六针，然后第七针，钩好之后呢，大家看一下，我们再钩一个辫子针，然后呢，在这个地方钩一个引拔针连接一下。那么我们第一个花瓣就完成了。大家跟着我呢，把后面三个花瓣全部这样钩好，先钩一个引拔针，这样过渡过来。 然后呢，再钩一个辫子针，再继续钩七个长针就可以了。大家跟着我呢，把这第二层花瓣给它钩好。好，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第二层花瓣就钩好了。接下来我们继续钩第三层花瓣的底座的部分，也就是第六圈的部分，也是需要钩出四个渔网针来。大家看一下我们穿针的位置，我们这个穿针的位置呢是在这个第一层花瓣的。 两个花瓣之间的短针的地方，大家看一下，就在第一层花瓣的这个两个花瓣之间的这个短针的这个地方穿针，挑这个地方，非常明显的挑这个地方，我们来勾一下，先勾一个辫子针。 然后呢，我们就这样给它从后面这个地方给它这样挑起来，钩上一个短针，然后钩五个辫子针。钩好之后呢，我们在下面的这个两个花瓣之间的位置穿针，钩上一个短针。 我们也是需要钩出四个这样的渔网针来。这个渔网针呢是五针的辫子针，钩好五针，然后在下一个两个花瓣之间的位置穿针，钩一个短针连接一下，然后第三个渔网针。 点击一下，第四个欲网针，然后在最开始勾的这个第一个短针针眼里面穿针，勾一引拔针，这样连接好，第六圈正式完成。那么我们第三圈的这个底座的部分就完成了。接下来我们继续勾第三圈花瓣的部分，和前面两圈的花瓣的方法非常接近。 我们来勾一下。首先呢，先勾一个引拔针过渡过来，然后一个辫子针，然后勾九个长针。这个花瓣呢又大了一些，一针，两针，三针。 四针、五针、六针、七针、八针、九针。好，钩好之后，大家看一下，钩一个辫子针，然后一个引拔针，这样连接好。大家看一下。 第三层花瓣的第一个花瓣就完成了，按这个方法呢，把后面三个花瓣全部这样勾好。大家跟着我来勾一下。